想自己回家。哎呦，他怎么这么爬？他认识回家的路啊，这是。啊，给谁穿哪个呢？你看，嘿嘿，儿子有点慌，哎，怎么回事？胆子小小的。其他两个呢？啊，肯定有个在这里晒太阳吧。哎呦，一双脚脚，淘淘啊，没事儿，你不出门。小胖子呢？我看到了。哎呀，在这里呀，小胖子啊，你好呀。呀，他聪明的很，他躲沙发底下。啊，他好像知道了，知道要发生的事儿了。看到我们拿这个绳子，他就知道了。好肥的脸。Hello， 大家好呀，这里是饭团小夫妻。那么今天外面天气超级好的，我们正好要下去拿快递，顺便推个车，就带小朋友下去逛2圈。是啊，好多天都没有出门了。饭团我觉得问题不大，问题大是他老婆，他老婆现在跑房间里去了。圆圆呢？圆圆已经到角落里去了，那个角落。哈哈哈哈！我的妈呀，这也太聪明了吧！来，我们把小猫咪骗出来。你这是个傻子。我跟你说，看来是这个样子的。上次汤圆不是去医院嘛，把他给吓到了，然后出门他觉得是坏事儿，听爸爸的。冷静一点。撕心裂肺的。对，吓到了。汤圆，来嘛！哎呀，不行，我们得换个策略。他不出来呀，儿子都跟着走了。儿子，你去把你老婆叫出来好不好？你别光顾着自己吃啊！来，我们换个策略。好，我们已经戴好手套了，现在偷偷的出门啊，等汤圆出来我们再进来。走。然后我们在手上看这个，看汤圆什么时候出来，等着吧，等汤圆出来我们再进去。有监控真好。你看儿子在那边看我们，儿子他好像知道我们在门外，他在看我们，他在听声音。2,000 years later， 不行啊，他也不出来，我实在没有办法了，我在外面等了很久了，只有儿子傻呆呆的在这里看着。儿子啊，只有儿子在这里。他又跟着你。来，你既然这么英勇，那就跟爸爸出门嘛。够紧吗？够。没事，他够胖。 It was at this moment that Nathan knew. 够胖，撑不开。圆圆，儿子拖着根绳来了。哎呀，儿子真的是无所畏惧啊。算了，圆圆就算了，我们今天就带儿子出去吧。我们带儿子吧，带儿子。他可想出去了，我觉得。多自然呢。走了。哟，儿子是这样的，在家作威作福，出门就怂。哎呦，你刚刚在家里不是挺厉害的吗？啊？儿子怂了。来，小推车，走了啊！没事，我男孩子，走了。哦。第一次听见这么叫，以前都是在笼子里的，关在猫包里这么叫的。儿子终于有点意识到事情不对。儿子慌了。走吧。走，来，我们先去人少的地方。
儿子，来吧，到爸爸身上来，爸爸身上来。哎呦哎呦，我们以前不是经常出来的吗？啊，这里没人对吧？啊，爸爸抱着就不叫了。啊，爸爸抱着就不叫了是吧？我们等会儿去拿快递好不好啊？妈妈，你要抱会儿吗？一点都不反抗。超舒服。你看尾巴，尾巴卷起来，尾巴。儿子说：“我再也不吃你们的东西了。”刚刚在家里吃东西不是挺牛逼的吗？啊？他现在好了，刚刚叫的嘞。现在好了。啊，儿子，你看太阳多好呀，对不对？成天关在家里。哎呦呦，哎呦呦呦呦，怎么的？你要？没有爸爸抱的舒服。儿子，来，儿子。哎呦，爸爸怀里啊。晒太阳，你看你老婆都没有这样的待遇，多好呀！叠起来偷看。现在就像个小孩子窝在我的怀里，儿子啊。饭团现在就是又怂又害怕，虽然窝在我怀里，但是还是要看外面发生了什么事儿，是吧，儿子？可爱，那个女人来了，下次再出来做出门社会性训练啊！哟，起来了，站起来了。我跟你说，猫就是这个样子，它是又怂又好奇。这就叫好奇害死猫啊！呦，干啥呢？它闻到味道了，它想自己回家，想自己回家。哎呦，它怎么跑？这是回家的路啊！那它怎么知道家里的路在这里呢？它怎么知道呢？它没有出来过呀。那它连电梯间都会走的。啊！啊，猫，来，太聪明了，它怎么知道要往这里走啊？你也不叫，你也不叫唤，要不要到妈妈身上来？它不动，它很好奇。妈妈抱吧，好不好？你抱了它就下来了，它自己会跳下来啊，它超可爱。你看，它下来，我看它会不会自己出门啊？看它。是不是这样？哇操，太聪明了！啊，太聪明了！我一开门，它自己能进去了就。哎呀，太聪明了！今天是饭团的大冒险啊！还有一点点啊，给你吃。饭团，你今天很牛逼，但是你得擦擦爪子啊！啊，咱们把爪子要擦擦的啊！我们先把这个拿掉。汤圆，你看，它又跑了，它赶紧跑了，赶紧钻到床底下。大爪子啊，你在外面走过路了，对不对？有自觉的很，你看。自己把脚张开来了，哦，还挺脏的。哎呀，今天太乖了，来，再吃个，再来一个。哎呀，你都不嚼嚼，你看没了。去吧，找你老婆去。儿子，
你今天这牛逼啊！爸爸为你称赞，是真的牛逼。来，你今天要值得好好的奖励一下。汤圆同学呢，现在就一直待在床底下，但是他还是要吃。要不拿个罐头来吧？这个形状有一点不可名状。吃。没事儿，不出去，不出门。